这是微软的笔记本，这是 Surface Pro 5，电池已经鼓包了，现在是比较危险。这个还好一点，这3个是已经鼓包到一定程度了。当时这个笔记本的话，这边是已经翘起来了，被胀了，所以没办法，安全起见的话把它拆掉了。这个上盖的话就是显示屏，我已经把它拆出来了。这只要拿那种比较薄的这种塑料片，把边缘这块都把胶给割开就可以了。加热之后还可以，只要慢慢弄，别着急就可以。边上的胶的话，显示器上呢我没有动。主机这一块这边的我已经把它清干净了。买了一块备用的电池，大概得半个月左右才能到时候再换上。现在呢，先把它拆下来，把这个拆下来之后的话，通电用就可以了。这边是电源，到时候直接电源这样插着用就 OK 了，跟咱们笔记本电脑不搁电池用是一样的。把这个拆下来，因为这个比较危险。